你知道在台湾截至目前已经有663万人确诊新冠了吗？这相当于每4个台湾人就有1个人确诊哦，所以去打麻将可能就有1个牌咖不舒服。那其中长新冠的比例大概是5.6到9%，所以也就是大概有30万到60万的人会有长新冠的困扰。今天的影片就这样告诉大家，新冠之后可能有哪一些后遗症，以及我们可以吃什么，终于有一些很棒的方子让你赶快好起来。那这些不舒服当中，第一个常常抱怨的就是会睡不饱。他以前是怎么样，3秒钟就睡，现在是3点钟才睡。很多人觉得很累，但是却又睡不着，不晓得该怎么办。高医师在这边推荐大家一个很简单的方子，就是我们可以喝一点奇异果牛奶。我们大概用1到2颗的奇异果，那加上360到480cc 的牛奶。那因为这个奇异果它本身有维他命 C 所以其实可以抗发炎，让我们比较好入睡。那牛奶则是有很多的色氨酸，并且含有钙，因此也可以助眠。那你会问我说，要吃黄色奇异果还是绿色？很简单，很有钱呐，就吃黄色；比较没钱呐，就吃绿色。那如果钱更多啊，其实还可以吃一些樱桃。那另外在平常的生活当中，可以摄取一些豆腐。没有错，我们吃豆腐，因为它里面有一些像是中药的这种食用的石膏的成分，所以其实会让我们这种新冠之后的余热未清可以得到一个很好的缓解。那如果还是不舒服，来中医的门诊，很多病人他也会有很好的改善。那另外就是有些人常常会有一个咳嗽的现象，那这个咳嗽的现象可以怎么处理呢？其实啊，如果你常常觉得有一口痰，就可以吃这个玉生冰糖饮。那玉生冰糖饮的组成我们就列在上面。那这个玉生冰糖饮它有一个滋阴润肺的效果，所以它简单讲就是可以保护我们的气管。所以如果你以前都常常是用咳嗽在暗示别人，而现在呢，则是用不咳嗽在暗示别人，因为你实在是太常咳嗽了，就要赶快吃这个玉生冰糖饮。它会让你的气管觉得开了，觉得比较没有那种干啊，动不动就想咳的一个现象。那如果你是喉咙常常觉得痛痛的，可以怎么样呢？刚才是有一个小粉丝告诉我说，他在确诊的时候喉咙痛，他吃什么？他吃这个香蕉、奇异果、蜂蜜、优格。那因为呢，香蕉它其实富含大量的钾离子，可以帮助我们代谢。那它也是营养成分很高。那另外奇异果就刚刚说过了，有维他命 C。那另外蜂蜜它则是可以润肺止咳。所以如果觉得容易夜咳的喉咙干的，吃蜂蜜效果很不错。那优格则是怎么样？优格有好的菌虫，因此让你的身体可以赶快的修复。所以我们就可以用这样一个方法。那我们尽量优格是给它放凉一点再吃，吃进去其实对你的气管也是相当有帮助。那如果你还是动不动就不咳则已，一咳惊人那种，可以怎么样？我们可以按压鱼际穴。鱼际穴要怎么找呢？就在我们的这个大拇指这一段的中间，我们就平常就可以这样按压。如果你新冠之后余悸犹存，常常觉得会心烦啊、生冲啊，也可以按压鱼际穴。那再来，有些人他是吸不到，以前常常去跑马拉松，现在动不动就让同事觉得他去跑马拉松，因为爬个楼梯就很喘。中医就可以使用这个生脉饮。那我们后面还有一个很厉害的方子，也会讲到大家可以去抓什么药来吃。那再来，有些人是怎么样？他是提不起劲啊。动不动就觉得很累，这个时候可以吃什么？我们中医建议，我们可以使用这个升级茶，让你的体力噔再升级。很简单，我们用3钱的西洋参、3钱的黄芪。那西洋参它有一个滋阴益气的效果，所以它对我们这个气管的修复很好，而且它相对比较不会上火。然后西洋参它还可以帮助我们提神。黄芪可以怎么样？黄芪可以益气固表，所以你吃黄芪相对比较不会那么容易感染。那另外，当然我们平常就可以按压合谷穴，合谷穴就是手合起来这个最凸的地方。高医师去会堂聚会，如果这个传道讲到我很想睡觉，我就会按压合谷穴，然后不能让他看到，希望他不要看到这一集。那再来呢，有些人确诊后会记不住。他记不住，什么都记不住，仿佛变成一个新人这个职场新鲜人。然后同事都想说你怎么了？是不是要申请提早退休啊？那这个时候有3个方法。第一个呢，就是我们多吃一些深海鱼跟坚果。那深海鱼跟坚果它基本上都有丰富的 Omega 3。那深海鱼就像是鲑鱼啊、尾鱼啊、秋刀鱼啊。
那坚果呢？你看它看起来就很像大脑。古人认为它可以以形补形啊，吃下去就可以帮助我们的这些大脑的修复。那现代证明也真的是这样子，所以我们可以吃一点坚果。那第二个呢，就是我们可以刷个 Momo，我们可以去购物，因为购物的时候会让你有点精神，然后这个东西又是有一点点挑战性，你要去区分哪一个比较便宜啊，所以购物的时候常常你整个人就大脑就活跃起来。这段不要让老公听到。那再来呢，就是我们可以去吃点肉苁蓉啊。根据研究认为吃300毫克或600毫克的肉苁蓉，对大脑是有帮助的。经过6个礼拜之后，发现说，他们的大脑呢或这些认知功能都明显有上升。那再来是有些人他会有一个闻不到的状况，他开始闻不到味道。那高医师之前有一个病人就是这样，他很喜欢闻咖啡，可是他现在都闻不到咖啡，然后又喝不到，很痛苦。还好来吃中药调整之后，他就好了。他最后还送我1包咖啡这样子。那所以我们平常如果闻不到味道，这个时候要赶快多闻，包括什么？包括老公的狐臭味、小孩的汗臭味、自己的臭袜子钞票的味道，我们都尽量用个小袋子，那装很多辛香料做捷运的时候上班的时候，我们就闻一闻。那再来，有些人他会有一个什么现象？他会压不住，压不住什么？是压不住同事，还是压不住老公？都是，还是压不住那种上逆的胃酸。也就是说，他确诊之后，常常觉得这个肠胃很不舒服动不动就一直在逆流这样子。这个时候怎么样？4类的食物不要吃，甜的、炸的、刺激的、酸的。什么是刺激的？你吃下去觉得不对，那就是刺激的。那建议大家可以去这个中药房买一些藿香。我们如果是科学中药，一天大概吃个3克，一次吃1克，吃到不要便秘。对这种新冠之后的逆流，或者是新冠之后常常觉得大便比较黏腻，非常有帮助。那最后是有一些人他确诊会想不开，常常觉得很忧郁。那这就很简单，就是运动跟晒太阳。建议每个礼拜要运动多少？运动大约150分钟，就会让你整个心情都放轻松。那最后呢，如果你出关之后，你会问我2个问题。第一个，我能不能赶快去开 party？ 千万不要你不要赶快去抱着同事说谢谢你帮我送清冠1号。因为我们虽然解隔了，但是其实还有5%的人，他还是会有一点点的传染力，所以我们尽量还是先跟别人保持距离。那再来，你会问我说，那我什么时候可以再打疫苗？现在大家都吓到了，都想要赶快打疫苗。基本上我们就是在确诊后的这个3个月，或者是你打最后一剂疫苗的5个月后，那我们看哪一个时间比较长，我们就 follow 那一个。所以确诊之后可以的话，大家其实还是可以再打一个加强针。那确诊后，其实我们就像考试考不好我们就要重新开始我们的生活。所以我们的生活也是可以做一个调整。什么调整？第一个呢，你想想看，你确诊的时候怎么样保养自己不要确诊后就开始放肆的生活。可以早睡就早睡，该运动就运动。有些事情、有些讯息不用回就不要回。以上是我们今天的高医师说，欢迎大家在底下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并留言告诉我们你出关之后做的第一件事情是什么呢？喜乐的心乃是良药。高医师说，我们下次见，拜拜。